生这么个儿子，还不如生头牛呢。哎呦，父皇，爹，这是欠你老子的啊！结亲，我不娶。要是我不答应，那臣妾便只能怪自己看错了人了。那时候我就想，将来我要娶的这个女人是多有心机啊。那本王怎么对付得了呢？你耍我！哎呦，朕看自己的儿子不会看错。都二十年了，你是朱重八的种？你个朱重八，